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的视频。那今天我介绍这个鱼缸是我亲手做的，是非常简单啊。这个鱼缸很多功能，我现在主要介绍一下这个鱼缸有个过滤系统，因为它是从下面抽水上来。那 OK， 我展示给大家看。这里是可以放过滤棉的。那一般常规的鱼缸，它会经常容易清理鱼缸很麻烦。那这种鱼缸的话呢，抽上来之后粪便了，脏东西会积累在这里，再流下去的话就成为一个过滤了。只要清理这里就方便了。当然，想整个清理很简单，因为这种鱼缸非常灵活，只要这样拿起来就可以了。你看，我下面还养了2个小箱。然后养乌龟、养鱼也非常方便。OK， 好，那我再开一下给大家看一下。水从这里出来 ，OK， 这里出来，然后雾化器。